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老头 ，I am old man， 欢迎各位再度回来我的方舟生存进化啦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干嘛嘞？啊，今天这一集啊，老头要来抓南方巨兽龙哦。那一定会有观众觉得很奇怪，奇怪嘞，老头都已经抓了三只南方巨兽龙了，也不算抓，其中一只是孵出来的哦，都已经抓了两只了，为什么还要再抓南方巨兽龙呢？哦，原因是因为呢，我们这次要捕捉的南方巨兽龙呢，哦，并不是官方版本的。官方版本的南方巨兽龙呢，哦，有太多的缺点了。老头装了这个模组呢，哦，正是弥补了这些缺点哦。然后呢，还经过了一些魔改吧，体型、外形、技能好像会有点不太一样的样子吧。看介绍，感觉还蛮有趣的，所以说老头就把它装下来了哦。那么待会老头就会准备去捕捉它。那捕捉它的话呢，需要什么方式捕捉呢？哦，一般来讲都是用麻醉嘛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一只被改成不是麻醉的，这一只是改成呢，哦，你要用炮弹击中它的头，就跟岩石巨人，哦，或者是泰坦巨龙一样，击中它的头会造成晕眩值，才有办法驯服。哦，这意味着又更难驯服了。因为呢，照惯例呢，以前只要是用炮弹啊，或者是火箭筒啊，击中头部驯服的老头都会被搞得很惨，更何况呢，又是南方巨兽龙啊，那个想必应该会更困难就是了。反正没有关系，老头就来尝试看看好不好？那我们接下来呢，就是要准备做炮弹的这个部分哦。我们的火炮的部分呢，也要稍微做一下。才有办法嘛，对不对？不然的话，我们怎么抓？啊，我们这个火炮呢？待会做个几座吧。然后这个弹丸也是必须要做的。这个弹丸的话，它是需要20个水泥啊，火药30，金属锭80，黑曜石4个。啊，这个也是可以做，但是我金属锭好像快不够了，所以说待会老头呢，打算要来弄一个。CS 家里面才会有的一个道具哦，讲道具吗？工作台啊，一个工作台，好不好？就是我们这个啦啊，泰克的锻造哦，这个泰克锻造呢，好像很厉害的样子。它上面写说，立刻将金属熔炼成锭，将木头熔炼成这个木炭，将有机聚合物炼成聚合物，将气体冷凝。成气体只有球，每锭需要一分钟，每锭需要一种金属。我怎么有点看不懂这句话在说什么？将气体冷凝成气体，气体冷凝成气体，只有球，好奇怪的翻译哦。不管了，反正呢，这个一定比我现在的精炼炉好用太多了。然后它需要的材料，各位看见没有？64个工业熔炉 CS 加的，再来一个是灭绝里面的。泰坦之王的头颅阿法版本，那我怎么可能会有这些东西呢？所以说老头呢就用了指令把他们全部召唤出来了、哦。那我们待会呢就直接把它做出来吧。可是不知道为什么现在我好像没有办法制作的样子。发生了什么事情呢？需要的印痕技能泰克炎龙安啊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他需要泰克炎龙安？怎么会有这么奇怪的条件呢、啊？哦，有啦。我炎龙泰克也不能学啊，奇怪了。我又不能学这个东西，现在是出现了 bug 是吗？那我怎么办？有的时候啊，装模组都会遇到这个问题啊，这个有的时候还要找方法解决，太麻烦了。我直接全部解锁了，好不好？然后这个全部解锁呢，你只要一重登，它就会恢复正常了，这是暂时性的。OK， 那么我们现在呢已经有办法了、哦、这个老头是用指令把它全部通通弄出来啊、哦，我们应该是可以直接做了，马上做起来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烧多快啊，我们正好需要铁啊，来了来了。在这里是吧？好小一个哦，这个怎么可以这么小啊？一个是修的，一个是啊，一个是烧的。哇，长得好帅哦！你看这个，
超帅的、欸。啊，丢进去就可以做了、啊。奇怪、啊，这不能烧成锭啊，金属熔炼成锭，它没有那个锭的图案呢、欸。我们来试试看好了，这里。哎、欸，它这个也可以做汽油哎、欸，能量板吗？啊？哎、欸，什么东西啊？我才丢进去，马上变铁。那废金属可不可以啊？我们废金属。哎、欸、有哎、欸，丢进去看看，77个。哇塞，太神了吧！这个好快哦。根本就是0.几秒的事情哎、欸，难怪他要价成本这么高，需要64个 CS 加工业熔炉跟那个泰坦王的头。好啦，那我们接下来可以做炮弹了，我们做完炮弹马上出发。好的，差不多了。然后老头做了10个十字恐龙门哦，啊，大家应该也知道是要拿来做什么的吧？啊，十字恐龙门，再配上我们的炮弹，我们的火炆呢也做的差不多了，有2座 ，OK， 非常好。哦，那 OK， 这样就可以出发了。有一只35级的在这里，有一只60级的在火山岛，当然是35级的啊，干嘛那么累嘞？对不对？蔬果村庄，这绝对可以的吧 ？Go！ 啊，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了。我忘记做一个最重要的东西了，捕兽夹没做啦。欸，不过我这边还剩3个、欸，为什么啊？之前装南方用的，3个捕兽夹应该可以吧？感觉它速度很快哦，感觉它速度很快哦。它是在甩头吗？那个南方刚在甩头吗？哎、欸，攻击是太攻击有甩头、哦，那么帅哦。来了吗？哇，速度好快啊！速度比一般南方还快欸。有了吗？哦，哎呦，哦呦，哇哇，直接咬，直接飞掉！哇，太小了是吗？哦呦呀，哈哈哈哈，速度好快！等一下，我盖太小了是吗？1700多滴血，有点少欸，老实说。你不能死啊！南方巨兽血这么少，在搞笑吗？哎、欸，振作一点啊！你有看我在帮南方巨兽补血的、啊？快点快点！我助你一臂之力啊！暂时的盟友，暂时的盟友，我帮你解决的，我帮你解决。他用头在甩，哦呦喂呀！啊鸟喂，啊鸟喂！快点，就这个，就这个直线。非常好，对，直接给你顶住，对，让你动不了，撑住撑住，他的伤害好像没有像以前的南方那么高哎、欸，不过我觉得还行，好了，这样子稳了，不是我的，怎么会？哎，先生，你这样不太对吧？哦，来了来了！哎呦喂呀，哎呦喂呀，我的妈妈咪呀！哎呦喂呀，还好啊，咬我不是很痛啊！我的妈妈咪呀！快点打直，哎、欸，打直再往前，这次不要再失败了。有的是时间。慢慢搞，哎，成功了吗？我好像成功嘞，太棒了！好，接下来就是最麻烦的时刻了，各位。我们接下来呢？什么？快点，快点！你不要再给我短了哦！你再给我短试试看，我觉得我这样已经够宽了，你再短我也没办法。我靠，咬我！成功了，成功了！好了好了，终于终于，
这么千辛万苦，我终于给你卡住，你不要给我端出来，我真的会给你扒了呀！发炮有中欸，可是一下900滴，我那回血速多少快啊？等他头转过来，对 ，Yeah， 欸，你会死，你会死，不要发过头，你会死。我还要帮他补血，这是什么样的补救方式啊？这补救方式也太……哎呦，好痛啊！补血补血。哇，千辛万苦啊，我们终于抓到了南方巨兽龙啦，好开心啊！有没有看见它跟原版的南方好像有点不太一样？有没有那个头？感觉有点比较扁哦，然后呢，体型有点比较小哦。那个霸王龙呢，在旁边比起来好像差蛮多的嘛。对啊，官方上面是讲说比霸王龙大一点，可是我怎么看还是觉得霸王龙比较小欸。没有没有比霸王龙大一点啊，是比霸王龙大很多吧？我觉得，哎，然后这个家伙呢，我突然想到了，要帮他取名字，取什么名字？我想一下，哦，极霸龙，为什么叫极霸龙呢？有看过前几集的应该知道吧？这我就不多说了，我找一下啊，哎，好，还蛮帅的。脊背龙跟霸王龙的混种，不知道哪时候会出，有出应该是帅爆了。然后呢，这家伙呢，他还有平台鞍哦，各位，超猛的。你以为他只有一般的鞍吗？没有，他还有平台鞍。哎，这个平台鞍不知道可不可以用在，应该是不行，两个模组不相容，应该是不行啦。哦，然后呢，这个平台鞍穿上去变这样，超帅的，可以在上面盖那个建筑物，有没有？欸，可以在上面盖建筑物。右键，欸，右键不是狮吼了，是头锤。右键是头锤，我们先用一般的鞍好了。右键是直接给你头锤，而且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因为平台鞍的关系吧，就是平台鞍啊，因为它的关系啊，那个距离啊超远的，有没有？你看我现在只能这样子切，不能切一点点而已，不能切一点点，只能这样子切。哦，它还有，你看。右边，你越攻击那个右边的怒气值好像越高的样子，哎，不是哦，这个怒气值的展现好像是按 Shift 冲刺，它会越跑越快哦。哎呦哎，哦，越跑越快，越跑越快，这个根本就是搬照那个皮毛吸的那个技能吧？你看按住 Shift， 右边的那个剂量表变红色了，然后跑超快的。难怪那个时候我被追那么惨，他就是助跑，然后越跑越快啊，那一下就被追上了，有没有？按下 C 键，哦 ，C 键是这样子欸，边咬边挥这样子，咬住然后之后再甩两边这样子，咬住然后甩头 ，Control 吗？技能没有 ，AKS 是叫声，哦，这个叫声好奇怪哦，跟一般的南方不太一样哦。哎，还有什么技能？右键头锤没了 ，Q 键没有 ，R 键也没有。那他的 C 键应该是有流血伤害哦。我们来做一下测试好了，这会不会死掉啊？直接死。前面有一个800滴的测试一下会不会流血好了。哎，有镰刀龙哎，不行啊，直接挂掉。还是一般咬击，一般咬击有没有流血啊？没看到流血 ，C 键有啦 ，C 键的后面那个爪击啊，也不是爪击，就是后面的那两下头锤，头锤会有轻微的流血伤害。啊，他死了，一次打四下，前面咬一下，左边一下，右边一下，没有哦，打五下哦，这个 C 键是打五下哦。啊，血量没有超过5000的，应该都承受不住啊，直接秒死这样子，哇！踩死嘟嘟鸟，没有踩到，踩啊，被我踩死了。好了，接下来呢，
可以稍微来比对一下、喔。这一只是霸王龙，然后呢，这一只是改良过的南方巨兽龙。左边是官方的南方，体型真的有差。你看，改过的南方的这个体型呢，好像才是真正的那个该有的体型啊。因为之前我有说过嘛，官方的南方呢，故意把它做比较大只，但实际上其实它并没有这么大只。它跟霸王龙的体型好像据说是差不多的，可是这里好像还是做的比霸王龙还要再大只一点点。所以说到底是不是标准体型呢？这我就不太清楚了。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啊，不知道你们会喜欢这个官方的南方巨兽龙，还是这个模组的南方巨兽龙哦。欢迎影片下面留言告诉我，让我知道。然后呢，霸王龙很可怜，没有被列入。好，不然我们再问一下嘛。你们会喜欢霸王龙呢，还是喜欢改过的南方巨兽龙，还是会喜欢官方的南方巨兽龙呢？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，让我知道，好不好？那我们今天先到这里结束啦，感谢各位收看。一样，如果喜欢影片呢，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喜欢下方留言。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集方舟生存进化再见了，谢谢，拜拜。